肥肠炖排骨，小孩都馋哭。今天肥肠吃到饱，叫肥肠当馍吃。十斤肥肠，五斤排骨，加水洗一下。大家好，我是大碗，我是他老公。你看老夏这脸，住院住的赘肉都下来了。今天给他做个肥肠烧排骨，让他好好感受感受我的爱。妙啊！这肥肠你可别再洗真干净了，我还是喜欢吃油味一点的东西。那你直接吃吃不都妥了吗？那多油味了。住院这几天回来，明显的感觉大碗对我的态度略有变化。恁能给我分析一下这是啥情况吗？还是你好啊，对我一直都是不离不弃的。先炒点水。剧情三件套，白酒最重要。捞出来再洗一下。肥肠先改下刀。媳妇，你真太厉害了，你这刀光真是刀乱如麻，出神入化。我送你一首歌。刀个刀个刀刀，一把杀猪刀。咦，刀没完了，别唱了。锅热加油，倒入肥肠，煸出肥肠多余的油脂，加入排骨、黄豆酱、排骨酱，继续翻炒，加入清水，来点大料，盐、难得、生抽、老抽，最后再来把冰糖，盖上锅盖，煮一个小时。你这周岁不是纠结穿啥吗？现在我给他写出来，他抓住啥穿啥。公平公正。一个，两，人家说字如其人，他的字真的好丑啊。这四个叠好给他打乱，等会让他自己学。你期待他抽到啥？最帅的那个。我期待他抽上裙子。选一个来。要一个，只能要一个。哎，一个抓一个，抓一个快！看我的手，抓一个。哎，打开，打开！快快快！全程无间计。我看一下，我看。给大家看一下。这是啥？唐装。唐装，可以可以。入了我的心。还抓吗？不抓了吧。备选来了，备选来。好，再给你一次机会，妞妞。来。选裙子。好。来。来。这个我给你打开啊，你看，掉了啊，看啊，啥？媳妇，你把那闺女们白相了。你来都来了，还点啥东西？嫂子陪我辛苦了，这都是你爱吃的。肥肠炖排骨，小孩都馋哭。嗯，一口拉屎，得劲。太热了。我来块排骨，我再来点肥肠、啊。真香，排骨的味儿，肥肠的味儿，融合到一块了。排骨的香加肥肠的香，双香合璧。我搁里边想了一会儿，想好长时间了，还想你，还想你。那软小子是得劲呢，我看你都胖了，瘦了，瘦的这脸上都是赘肉了，骨头都不肯弄干净了，留根小包了，大家别有意见啊，别说我骨头肯定不干净，来小包了，来，长了给你留的那些肉，这肥肠真是糯是吧？糯，软糯，香甜，得劲。肥肠跟排骨炖一块，这个味儿绝对是你想不到的味儿。哇，满嘴喷油，那香味直接从嘴里边喷出来。你嫂子今个洗的不是太干净了，但是真是味儿，真绝对上头。嗯，纯拉丝。看一下这个排骨啊，请您用您的舌尖咬住它就可以了。
直接腿干净了。那鱼儿的裤子漂亮不漂亮？漂亮，但是比如那嫂子啥都不是。哎，可以可以可以，那这样嫂子多吃点。其实这个给鱼儿陪护也是特别辛苦的。嗯，我在那正儿八经的扎针怕疼，人家一摸我都疼。那护士还没跟着我了，我都叫了。然后他说嘞，我还没碰你呢。我说跟他说了，我说我提前预备，精神紧张。你会不会搁整个楼上都存在了？里边人家都知道我怕疼，我是真怕疼。他村上几位好好写呀？在里边天五点多都起来了，还睡不着。旁边的大哥天天四点多都起来，上厕所、洗漱。谢谢小伙伴们的担心，敬你们。感受到这个香了吗？它是出来以后日子过得潇洒，放飞自我了。我要飞得更高。从你完来了吗？出来东西了。该收上来了。你住院这一段日子，我还是挺想你的，天还差不吃饭不行的。你咋跟胖龙一样天在这？胖龙来到这也是说来这，然后你也是这，哎。为了一表敬意，我三口给你炫个排骨。干了啊！干了。你这转了，那上面都是筋。那也好长时间没有见恁那三哥了。一口吃下去，脑瓜子嗡嗡的。朋友们，今天视频就不录了，俺给四人俺俩再好好唠唠。今天视频到这吧，再见。